去吃海鸟去了。不着啊！哎呦，好可爱！你走开，都带着。哎呀！对着不嘛，照镜了。对着他。可能咬了，气死！爸爸吗？哎呀！啊！太激烈了吧！哎呦！哎呀！好吃啊！哎呀，这个着生气了。那就吃喝水了，应该这会。哎呦！加我两个，加我快！这鸟跑。你鸟跑哪儿去了？你快来干什么？飞过来了。哎呀，这个还吃过。跟喜鹊过不去，估计累了。看看他。没有，这个馋。来。我喜欢他这个篮球。哎呀，站起来了！哎呀，争气了，是吧？没逮着鸟。天哪！哇，现在太牛了！撒泡气。逮不着鸟能逮着球。要钓上去吧？他会啊，他会钓啊。真高啊，长得是吧？逮不着鸟，他们能逮着球。爬去了。气死了，玩什么都不行，真是给宝宝气死了。这什么都不跟他玩。哎呦！哎呦，气死了！摇摇砸不到，球也拉不出来，别踩我。他四肢也不坏了。哎呀！这个气死！哎呦！孩子走啪啪啪啪。哎，出来了啊？没有，卡的太死。啥子都不材料也弄不着，你不出来，我进去找你。哎呀，出来了，太聪明了吧！哎呦，终于出来了！累死了，才出来。出来了。讨厌。看啥呢？你看那梗上，人你看看，他们演的。他都看上了。他在这钻着呢。啊？玩的。什么东西啊？熊猫在里玩呢，是吗？你看阿姨手机里面那熊猫在那玩那球呢。谁都去在玩？熊猫在里钻着玩呢。看不见。挤过点。这里姿势。啊！去！我想呀，S 没对，总觉得今天好生气今天玩疯了。啊！大家觉得太乖了。我回去了。哎呀！哦，拿他小猪去了。拿他小猪了。上树了。性格比较活熊猫看一打盹。哎呀，走上去摇椅了。哎呀！还说不完了，你说完了。妈耶！摇天啊！哎呦喂！红裙。
来得有。那么说，要说要走要走。腿太短了。现在太乖了。啥子表演教我？在干嘛呢？熊猫在干嘛？今天怎么回事？戏太多了，妈妈。又来了，又来了。你看看人呀，天！